别再说95步枪插不进了，中国特种部队标配95式只有一点小特别。原标题，别再说95步枪插不进了，中国特种部队标配95式只有一点小特别。都说国外的制式步枪好，中国自主研发的步枪就怎么差不进，枪身短，都是塑料，容易卡壳什么的。甚至有人还说95步枪最大的缺陷就是不好看，中规中矩的，完全没有一点时尚的气息。看到这里，相信不少真正懂这把枪的朋友也该出来吐槽下了，帅有什么用，能保护我们的枪就是最好的枪，帅能打仗啊，真的那么容易卡壳吗？还是说太追求完美？步枪卡壳也是很普遍的，其实不管怎么争论，不管怎么说，咱们的守护神还是都在用住这把枪，甚至说更该统一配备新型秘密武器，或者像很多网友推荐的那样，要装备外军武器战斗力才强大的特种部队，不管是武警特种兵还是解放军特种兵，他们没有那么做，大多数特种兵用的还是咱们的95步枪，只是部分特种兵手里的这把枪有一些小小的改进。不少特种兵用的其实是咱们95班用枪组里面的95副 A 自动步枪。95枪组的种类很多，短枪管的、长枪管的、机枪的、外销型的、特制改进型的。95副 A 步枪其实就是改进型的步枪，特种部队包括警卫部队、特种作战单位等都在用这把枪。这把枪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是它的带棱的枪口，必要的时候不用安装刺刀一样能刺杀敌人。而针对95步枪在列装部队以后出现的问题，其实在95班用枪组后期出来的步枪里都进行了改进。在 QBZ95 副 A 步枪和 QBZ95:1 步枪上都有所体现，比如说六条膛线、上护木和下护木的轻微改动、瞄准装置、握把角度、夜光瞄准装置的改变等等，可以说是对95步枪的升级。其中瞄准基线更合理，环境适应能力更强，95副 A 在特种部队中使用的反馈还是不错的。95制一在兰州军区和驻港部队的使用，也使得士兵们为拥有了改进型95步枪而骄傲。其实哪个国家的步枪没有点小问题的，没有绝对完美的枪支， AK-47 这么出名的枪支，殊不知也有重量缺陷以及连射时的准度不及人意，太远的距离打得挺准，但是却不好瞄，只是说缺点被它的名气都盖过去了。而95步枪也有自己的缺点和优点，并且军队针对它的缺陷也在做出努力，对它进行改进并实验列装部队。它是否也是被传言的缺点把本身优越的性能给掩盖了呢？凭借驻广大军人以及特种部队对它的信赖，也该足以让很多人相信其实95步枪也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差。Yeah.